台南有一个国校的老师涉嫌用手机偷袭穿裙的学生，在家长报警查去学校抓人，检方复讯了后，怀疑这个老师毋但偷袭一届两届，所以甲法院申请羁押核准。目前这个查甫老师嘛，互停职啊。若调查确认是事实，这4人可能拢袂使搁加册。平静的国小校园，这个月13，警方提搜索票驱票进入，因为接到家长报案，学校高年级谢家班导师涉嫌用手机偷袭女学生裙底，和另外一位女学生发现，向家长反映了后，也出查甫导师偷袭的行为。家长如果说你有发现小朋友相关的这个话，也可以跟我们通报，或者是直接跟警察局来报案这样。需要这边也启动相关性平机制。学校表示，小安老师2023年8月到任，是这个班级第2年班导师，教学真认真，甲学生活动也拢无异状。案发了后，已经将查甫导师的公布3C 设备提供检调来调查。检方核实了后，认定伊涉有淡嫌，向台南地院声押禁见。有相当理由认为被告有湮灭、伪造、变造证据，或以其身份勾串证人之余，有羁押之必要，裁定羁押并禁止接见通信。如果情节属实，最重将该师解聘，且终身不得任教育人员。教育局当时要求学校厘清敢有其他受害学生，保证后来查无偷袭的设备。只是小安老师15号羁押禁见停职，学校说伫最近才启动辅导机制，引起家长质疑处理伤过慢。公视新闻采访报道。